顶配版的牛肉面，加了一份5块的肉，牛肉，你们看看量啊！哎呀，附近的人要是能经常过来吃，那就说明味道肯定没问题。数一数二的在鱼刺，一笼蒸饺10块，1块1个，10个，你还是牛肉馅的，便宜你挣啥去啊？这条街我属于3刷了，之前给大家拍过一个牛肉饸饹面。然后拍那家的时候了，我就没注意到隔壁离得有个3、2米还有一家，有没有知道的朋友啊？告我这2家店哪家是当地人比较认可，然后哪个是开的比较老的店？老板，我吃个饭。好嘞。你家跟隔壁那家是啥关系？他们是弟兄俩。哦，一是兄弟俩就挨着开的，味道一样不一样？他老一样呀。以前都是老人开的，然后到了现在这一辈的兄弟俩分开了。那你家等于也是开了好多年了吗？4多年了。正常给不要多给啊，要不拍了视频，评论区大家都说了这么多肉了，大碗几块？12。小碗10块。丸子几块？2块。让你们看看12的量，看看肉量，先尝口肉。它这个肉的调料味特别重，就是调料就是这种八角啦、茴香啦、桂皮啦，这种味道特别重。尝面，你看这个汤和肉做的好啊，他家这个荞麦面口感微微有点硬，有嚼感，耐嚼。2块1个。呀，丸子也是重口味，他家的整体的味道会稍微重一些，牛肉和淀粉的丸子，蘸点汤。一看这就是老饭店，为啥人家说开了40年了？看，罐头皮儿，干辣椒面，干净筷子啊！看到此时此刻，你们是不是着急的要告诉我，倒醋，来点老陈醋，那就少来点。哎，还是原味好吃。这个辣椒不是特别辣，但是辣椒原本的香味很足。一口蒜，一口肉，一口面，哎，吃个干干净净。这碗面吃的是又好吃又饱又舒服，蒜醋香油，哎，咱们少舀点就行了。先尝原味吧。哎呀嗨，有种晶莹剔透的感觉啊！哎呀，它这个蒸饺跟别人家不一样，这个蒸饺好吃，表皮带一点点绵软的口感，然后你们看看这个馅儿。1整颗的牛肉馅儿，咸淡属于居中，后口微微有一点点甜，就是葱花和牛肉，蒜醋的，哎，确实好吃，确实好吃，香不香？面做的10块1笼，1块1个，真是感叹鱼刺的这个价位了，哪能有这种价位、这种味道、这种口感、这种材质？还是那句话，你要是特别要求环境卫生，这个地方不要来。你要是想好好吃一碗面，你可以过来尝尝。其实人家这种小店才是真正好好去做一碗面的店。咱们依然还是主打一个真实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